从生二胎那个时候，就是有一次感冒，然后一直就是说好不了啊那种时候，就是疫情期间那个时候生二胎的时候，就是这么说啊，就是一直咳嗽到3-4个月也不好，然后那个时候吃了些抗生素、塞西药。然后越吃越严重，就是咳到就是晚上睡不好觉那种。然后从那个时候起吧，然后就是胃也不好，然后睡眠也不好，哪都不好，就是这样。现在就是好几年了。你现在的情况是什么样的？睡觉好吗？不好，非常不好。睡觉是非常不好，抵抗力非常弱，然后就是痒，然后有时候感觉浑身就是乏吧，然后精神头提不起来那种。看了好多中医，人家都说我是什么产后的病是吧？怎么说啊？什么病都有，他们说的。然后就是心里边说的我非常的就是焦虑，然后还有恐惧那种，看的人也不少。